那个静静妈妈，好，静静陪妈妈来做一下见证，好不好？这也是另外一个当面之物的见证啦，好。大家好，我是去年5月就是上了小莹姐的课之后，小莹姐有就是一直跟我交代讲很多关于当面之物的事情，包括我们所交往的前男女朋友，还有家里的任何关于龙的东西。那我们家刚好我妈妈跟我爸爸很喜欢买龙的东西。然后家里那个红木的家具价值30-40万，就刻了那个龙，每一个椅子上都刻了一个龙的雕刻。那我为了这个事情呢，我跟我爸爸妈妈其实还争执蛮久的。那争执的过程，我还是就是退到背后，还是默默为他们捆绑他们背后那个谎言跟蒙蔽的灵。然后终于在今年的7、8月的时候，我爸爸妈妈愿意退一步，就是他们也知道家里发生很多事情，比如说我弟弟的小孩都莫名其妙的发烧，然后其实我觉得那是一个征战，因为当我们知道要丢掉当面之物的时候，其实仇敌就在这当中，他会做一个反扑的一个工作。但是我觉得我绝对不会被这个黑暗权势所屈服，我爸爸妈妈就决定去试一试，就把龙花了8万块去把它磨掉。磨了之后带回家了，小杨姐告诉我说龙磨了之后呢，并不代表蛇灵离开你家，你只是有合法的地位去赶它。所以我就回台南之后，就跟我的弟妹就拿着那个油，然后就坐在那个椅子上，开始一直抹油洁净祷告，一直赶蛇灵，然后把所有龙的权势赶出去。然后赶出去之后，我就因为当面之物都除去了嘛，然后把家里所有一切瓷器上有龙的，还有杯子上面有什么八仙过海的，所有的当面之物通通都拿这个铁锤把它一个一个敲破，不管它。我妈妈就觉得很心疼，她就说拿去送给别人。我说你还把咒诅的东西送给别人，不要在罪上有份。好，我们就是要去祝福别人，怎么还可以把那个咒诅的东西再送给别人？所以就跟我弟妹拿着铁锤，就狠狠的把每一个东西都敲碎。然后那些当面之物，关于龙的八仙过海，只要跟偶像权势有关的，我们家全部都清的差不多。后来我觉得，因为清的差不多了，所以我爸爸妈妈就可以来台北参加小英姐的释放特会，因为这样我们才有合法的地位，合法才能把这些权势赶出去。如果你没有除掉当面之物，我一直在替我爸爸妈妈赶东西，其实他们都不会走的。那我觉得他们上次来台北参加完释放特会之后，然后回去之后就发生了一个蛮奇妙的事情，就是我的姑姑在20-30年前欠了我爸爸妈妈，就是有一笔很大的钱，大概有几百万这样子。那后来我妈妈回台南之后，突然我的姑姑打电话给我爸妈说，请我爸爸妈妈去我姑姑家一下。就我姑姑就跟我爸爸妈妈说，她省吃俭用存了20万，还给我爸爸妈妈。那我爸爸妈妈觉得非常的突然啊，也觉得很神奇，怎么我姑姑会突然就是还给我爸爸妈妈这一笔20万？因为真的已经欠了至少几年？大概20几年了。20几年了，所以我觉得这真的是神的工作。因为我觉得家里有这些东西，有一些贫穷的灵，然后有一些就是疾病，然后我妈妈最近就是做了40天的祷告，你跟大家分享你的咳嗽都好了，一年到头都在咳嗽了。因为我妈妈已经咳了好几十年，从来都没有停，春夏秋冬1年365天都在咳嗽。然后就这样每天一直咳，一直咳，一直咳。可是我知道那个支气管那边是跟死亡的灵有关的，所以我爸爸妈妈他们其实已经不止做40天了，因为我不想让他们停止啦。其实他们到现在还在做，应该做我80天了。我在想，还要多了，还要多。然后我就说要边做边赶，不是做完祷告就每次要自己祷告完还要赶死亡的灵，自己赶蛇灵出去，然后有机会再来台北参加释放特会。我相信我爸爸妈妈会越来越健康。那我也谢谢那个小玉姐跟赵妈妈，就一直在我爸爸妈妈旁边一直跟他们讲一些神的真理，否则老人家其实他们不懂，真的是需要有一些长辈在旁边来协助，用神的话语来造就他们。谢谢，谢谢。